沿海梭子蟹，沿海梭子蟹又称沙蟹，具浅沙习性，夜间才会出来觅食，领域性极强，很容易打架。雄蟹的颜色为鲜艳的蓝色，体型较大，雌蟹颜色朴素，雄蟹腹甲尖而窄，雌蟹宽而圆。沙蟹的繁殖期为每年的3至10月。交配过后的母蟹会将卵抱在腹中，并利用海流及不足清洁腹中的卵粒，最后产出蟹苗。